迎继续锁定 Focus 世界新闻，我是李作恒。来看到的是加萨的战火依旧没有停歇。根据半岛电视台的报道，以色列国防军在周三攻击了加萨南部拉法的住宅大楼。详情要再交给国际组记者杨晴。桌边冒火，一旁还有碎石，室内布满灰白烟雾。加萨南部甘尤尼斯的医院日前惨遭以色列攻击。但不止这里，各地战火没停。现在邻国埃及被爆料正在边境盖高墙，尽管否认，卫星照片却一目了然。另外还可以看到大批物资卡车塞在关口前面无法入境，而英国也希望加萨停火，不过下议院投票却引发混乱。I would just say gently to some honourable members opposite who have said that you cannot possibly have an opposition day motion being amended by another opposition party.That some of the members who are shouting the loudest. 苏格兰民主党提加萨停火动议案，没想到下议院议长仅选其中两个修正案来表决，导致数十名议员怒离席。下议院议长被叫来现场道歉，三大政党议会乱象。远在巴西里约召开 G20 外长会，也在讨论加萨议题。美国国务卿布林肯特别与巴西总统鲁拉会面。日前鲁拉形容以色列行动是大屠杀，布林肯则当面表态不妥。美国的空中惊魂记，这是一架准备要飞往芝加哥的美国航空，就出现有男子强行拉开舱门要下机的意外，导致这架班机被迫折返。准备飞往芝加哥的美国航空，没想到才起飞20分钟就发生问题。The guy sitting next to him heard him say, "I got to get off this plane." We all managed to kind of rip him off the.周边乘客全都一拥而上，因为男子几乎已经要将舱门打开。He already had the safety mechanism down. He had both hands on the lever and he was like yanking it. And he's a big dude. 空服员拿出胶带缠住男子手脚，班机被迫折返，降落后人也被警方带走。另一起同样惊险的空中意外，则是联合航空。Takes off, and all of a sudden it hears loud.Violent vibration and 克拉克搭上这班载有165名乘客的波音757飞机，要从旧金山飞往波士顿，没想到会拍下这样的惊悚画面。右侧机翼出现一条长达数十公分的裂缝。Later, he comes on the PA system and announces that we've sustained some damage to. 最后紧急降落在丹佛，机翼为何会破？是飞机老旧还是维修出问题？还要再调查。而在纽约长岛的高速公路上，也出现让驾驶怀疑眼睛的画面。Very, very shocking. I see a plane go down.单引擎小飞机就这样跟汽车平行，最后是冲进草坪才停下，幸好没有造成任何伤亡。TVBS 新闻综合报道。南韩超过了6000名的医师，因为不满政府决定增加医学院招生人数，发动了大规模的罢工辞职。目前是已经来到了第三天，甚至还有医院总共610名医师，就有600个人递出辞呈，这让南韩全国的医疗量能出现吃紧。首尔大学医院急诊室门口人潮车潮来往，南韩医师大罢工进入第三天。유급하신분들계시는데이렇게뭐저철도파업이런것보다도이거는생명을담보로잡는거아니겠어요全国各地6000医师罢工，医疗量能大受影响。수술이이루어지는서울삼성병원에서도수술연기비중이조금씩늘면서 40% 에육박한것으로알려졌습니다首尔市府兰斯医院甚至传出全院610位医师高达600人递辞呈，还有消防救护单位受到指示，别再把每位轻伤轻症患者都送往急诊室。이것도말하자면정치싸움인데자기네들권력싸움아니에요그런데중간에깨어있는이시민들은전혀고려치않고서로고집만아직까지내세우고南韩总理韩德洙到医院视察，政府立场相当强硬，不止记复工令，还威胁法办。불법집단행동에가담한의료인은물론불법집단행동을배후에서조종하거나부추기는사람들을철저한수사로규명하고엄단하겠습니다南韩医学会则认为，政府从一开始就不该增加医学院招生人数。真正的问题才不是医师有多少，而是医疗体系弊端丛生，逼走必要科别的医师，转做医美等非必要但能赚钱的项目。국민의생명권은당연히소중하나의사의전문가집단의직업선택의자유역시국민의기본권으로마땅히존중받아야한다고생각한다
政府和医师谁也不让步，只能看着越来越多手术延后、取消，甚至拒绝诊疗的情况发生。TVBS 新闻综合报道。会有这样的政策，主要是在已开发的国家中，南韩的医生数量和人口比例是最低的。其实大部分的南韩父母望子成龙，在南韩的首尔补习街就可以出现到这小学医大班，就是让国小生提早准备医科大学的考试。这是南韩首尔大智洞一间补习班的课表，上课的是小学生，内容却是国中二年级的课程，这就是所谓的小学医大班，从小开始准备医科大学入学考试。大智洞的补习学生说，小学医大班的课程几年前就开始兴起。제사촌동생이초등학교6학년인데2년전부터다녔다고점점많이한다고듣고있어요像这样的小学医大班也收小学一年级的学生。현재초등학교반에있는학생중에가장어린학생은초등학교1학년이고요그다음에가장문의가많이들어오는학년은아무래도4학년5학년6학년随着南韩政府宣布明年起增加2000名医学生名额，以补足医界人力需求，有分析认为补习班的小学医大班有机会在首尔以外地区盛行。전부다아앞으로의사를뽑는것은대세다라고느끼거든요그러면우리서울지역뿐만아니라다른지역있죠지방들도그걸느껴요南韩家长望子成龙，从小栽培小孩当医生，主要就是因为医生社经地位高，薪资收入又丰厚。以2020年为基准，南韩医生年收入达到192,749美元，在 OECD 成员国当中排名第一，与十年前的2010年相比，激增了42%。국내다른업종과비교해도의사의소득이압도적입니다국내의사한의사치과의사등의료업의평균소득은2021년기준2억6,900만원또다른대표적전문직인변호사업1억1,500만원의두배가넘습니다以2021년综合所得税申报资料来看，南韩平均收入排名前20的行业中，医疗行业就占了16个。但이다教授认为，假使人人都想当医生，对于国家未来发展并不是好事。초등학생때의대준비반이생기는거는그압도적으로좋은직업이라는거를상징적으로보여주는거냐우리사회가발전하려면공대가는사람도있어야되고자연대가는사람도있어야되고인문사회과가는사람도있어야되는데다의대로몰려가면그게좋은일이냐라는거고요虽然想报考医科的人多，在已开发国家中，南韩医生数量与人口比例却是最低。2022年的医师比例为每千人 2.6 名医师，远低于 OECD 成员国每千人 3.7 名医师的平均值。南韩政府讨论许久，好不容易定案扩招医学院新生，从现行的3058人增加到5058人，增幅约65%。目标在2035年之前增加10000名医生。民调显示，约76%的南韩民众支持医学院扩招，但业界批评这将导致健保体系崩坏，强烈反对。南韩迈向超高龄化，若政府与医界没有取得共识增加人手，未来的医疗服务品质将深受考验。TVBS 新闻综合报道。深受考验，还有来看到是近年来欧盟有意要降低对中国大陆的经济依赖，近期还启动了电动车的反补贴调查。大陆外交部长王毅在结束德国慕尼黑的会议之后，也随即到了西班牙和法国访问，就是要巩固和欧洲盟友的关系。中国外交部长王毅欧洲行最后一站来到法国，由法国总统最高外交政策顾问博纳接待。马克宏随后与王毅相见欢，表示两国应加强并深化战略合作。法中战略沟通卓有成效，高层交往成果丰硕。法方高度重视法中全面战略伙伴关系，将继续奉行一个中国政策。大陆外交部表示，中法将在农食产品、绿能、核能、航太等领域合作，另外还将增加直航。有鉴于近年欧盟计划与中国经济脱钩，王毅要各个急迫释出力多找盟友。近年来，中国和西班牙的经贸合作持续深入发展，中国成为西班牙在欧盟以外的第一大贸易伙伴和橄榄油的第二大消费国，西班牙是中国进口猪肉的第二大来源国。王毅送大礼，宣布取消西班牙牛肉进口禁令，中资企业也能参与西班牙的光电、风电建设。另外，在电信、医疗、电动车领域紧密合作。大陆积极拉拢欧洲国家，为的是突破美国封锁。
clearly you see that investors want returns, and if they are not getting those returns in the Chinese economy, the capital will flow to some other place where they are getting good returns. So yeah, I think that's what we are seeing globally, that people are moving out of China and moving to other countries where they see good growth opportunities. 外媒 CNA 报道，大陆经济放缓，至少有数十亿美元撤出，部分外流到印度市场，累计过去一年，上证指数下跌约13%。同一时间，印度股市大涨17%，超越港股，荣登全球第四大股市，对资金的吸引力此消彼长。TVB 新闻综合报道。刚刚看到的是经济面，但是政治面，美国国务院亚太驻青康达在周三就批评中国大陆在南海的行动威胁和平和安全。康达是在出席华府智库大西洋理事会研讨会上说，中国大陆一直受到国际秩序提供的稳定和机会，因此获得利益，但是他们却经常采取行动破坏这些原则，更会对不愿迎合北京喜好做出主权决定的国家实施贸易限制，也破坏了美国后院实施跨国建压的行动。但是也强调说，美中关系虽然是激烈战略竞争的状态，但是美国始终愿意和中国大陆合作。来看到是阿根廷的球王梅西被指控辱华风波，没有因为他拍摄说明影片而落幕，微博上出现了大量质疑，说梅西影片是 AI 制成。梅西入华风波持续发酵，梅西19号亲上火线，再次说明不能上场的影片，现在被大陆网友质疑根本是 AI 制作的假影片。有网友发文斩钉截铁地写道：“梅西影片和他之前在巴黎露面的脸部、身体模型重复率高达99%，肯定是 AI 假影片。”还有人条列分析证据，认为梅西影片画质模糊，脸部不自然，没有油光，表情僵硬，左肩膀阴影跳变过快，都是 AI 的特点。梅西那个解释的视频真的不是 AI 合成的，绝对不是，绝对不是，绝对不是的。重要的事情说三遍啊，就不要再妖魔化这件事情了啊！经常贩售梅西签名球衣，号召梅西球迷参与活动的大陆媒体人王涛出面替梅西说话，认为影片模糊是因为梅西团队不擅长公关而已，结果被网友炮轰，根本是担心自己生意做不下去。大陆球迷怒火难消外，梅西影片发布2小时后，大陆央视网体育上传葡萄牙球星 C 罗照片，搭配文字用青春爱着的人始终美好，被认为指桑骂槐意味明显。近日，阿根廷媒体《奥莱报》报道，梅西香港风波的确给阿根廷国家队带来经济损失。TVBS 新闻，小米镇李敏珍综合报道。轻松一下，来看到是3月21号要在南韩举行海外开幕赛的美国道奇队，在今天释出了一段让球迷大呼“好可爱”的影片，就是大谷翔平靠在队友的肩膀上学西班牙文。Dile, buenos días. Buenos días. Dodgers. Sí, buenos días, fanáticos. ¿Fanático? Sí, fanático. Fans. ¿Fanático? Fanáticos. Buenos días, fanáticos. Sí.这么猛的大谷翔平没看过吧？把下巴靠在坏野手赫南德兹的肩上，一口一句用西班牙文跟粉丝道早安。大谷还说了自己目前右手肘的复原状况。十分間に合うとは思いますね。まああのビジョンでも入れる。今も感覚も良かったですし、肘の感じも、まあ実際の中で振ってみて、あまり気になるところはないので今のところ。而同样加盟道奇的日籍球星山本由伸，同样也是大家关注焦点。Yama。Hey, buenos días. Buenos días. Buenos días. 3月21号在南韩举行的海外开幕赛，目前总教练署意由山本由伸担任先发。一旦确定，渴望写下81年来的新纪录。大联盟初登板就是球队开幕赛的先发投手。同时，在日本电视台也掀起转播权争夺大赛，最后开幕赛首场将是由 NHK 独家转播，第二场则是由朝日电视联合 Live 直播。冲着大谷翔平、山本由伸这些日籍明星球员的高人气，想必会创造一波惊人的收视率。TVBS 新闻综合报道，带您掌握美国动态。
维吉尼亚州一所精英公立学校，简称 TJ 高中，为了追求学生多元化，修改了招生政策，改采种族中立标准，遭到家长控告歧视亚裔案。美国最高法院20号裁定不受理，也让提告方感到挫折。再来看到是拜登总统竞选连任，这募款能力高强，上个月收进了4200万的现金，截至上个月底，拜登阵营募款金已经来到1亿3000万元。超过任何一位民主党的候选人。马斯克声称他的神经连接公司已经成功为人脑植入了晶片，受试者完全康复，可用思想操控滑鼠，但是手术细节证据都不曝光，就被批评是做发新闻稿科学。史丹福大学研究说，有可能根据大脑运作热点区域活动会区分性别，大脑的差异可能影响男性和女性如何看待自己和他人互动，以及如何回忆过去。生命应该要怎么算呢？是讨论堕胎议题的核心话题。在阿拉巴马州高等法院做出了前所未见的判决，冷冻的胚胎被视同是儿童，销毁将要面临刑责，这等于每年数十万借用试管婴儿技术的民众受到影响。以上讯息是由美国世界日报提供。今天全球第一线，我们线上邀请到的是德州州立大学教授翁吕中老师。老师好。各位主播好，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老师，我们要先请教您，是美国的商务部长雷蒙多就说，美国如果想要在半导体的产业领导世界，要需要第二个晶片法案，就要请教您了。美国第一笔的晶片法案补贴是带来怎么样的成果呢？那为什么美国政府要不断的大撒币来补贴晶片法案？是的，首先我先回答为什么美国政府要不断的大撒币来补贴所谓的晶片法案呢？因为其实真的还不算是大撒币。如果我们以半导体产业的投资来说，光是台湾的台积电在亚利桑那州的设厂投资的金额就超过了300亿-400亿左右的资金。换句话说，现在美国的第一波的晶片法案2022年过的这一波呢，投资总共要补助520亿美金，相较之下，如果一家厂商就需要投资400亿，可以想象这个金额真的不算太大。所以虽然金额看起来大，但是对于半导体产业来说不算是大傻币。那至于520亿的晶片法案在第一波打算要投入的部分呢，到底有什么样的成效，以目前通过的几项补助案，到目前为止呢，法案通过之后总共补助了3家厂商。第一家是英国的公司，在美国设厂，在新罕布夏州设厂的这家公司是关于国防安全的，它总共补助3500万美金。另外第二家呢，是一家稍微比较初阶晶片的制造商，这是美国本土的公司，它叫 Microchip， 它补助的金额呢也是几千万美金。接下来第三家也就是今天最新公布的要补助的格罗方德公司，算是稍微大一点的晶片厂商，这个高阶晶片厂商它达到了15亿美金，相对来说资金也不算太大。然后我们来看看所谓的成效，目前美国政府预期的成效是希望透过这520亿美金的投资，可以当然可以把所谓的半导体产业链基本上可以拉回到美国本土，让美国本土在需求上面可以 得到一些舒缓，不需要完全的依赖外国，尤其是当国际局势混乱的时候，不需要在兵凶战危之下呢缺少了晶片，让美国自己导致一些缺乏。所以晶片产业链如何的重组，这是晶片产业晶片法案最主要的目的。可是我们刚刚说过了，到目前为止呢，所投注的三家公司金额都不算大，而且基本上如果我们再仔细去看这三家公司所在的位置，恐怕都有更多的政治的考量。在英国的这家公司目前是在新罕布夏州，在我们刚刚说到的 Microchip 是在奥勒冈州，而今天通过的格罗方德，他们打算建厂的或者扩厂的地方是在纽约州以及佛蒙特州，这些州都是目前民主党政府，也就是拜登政府民主党呢所主要 支持者的所在地哦。换句话说，就如同台积电董事长张忠谋先生所说的，目前美国的所谓的520亿的晶片法案看起来呢是有一点浪费，或者是至少是金额不够，因此下一波的晶片法案如同美国这个
商贸部长雷蒙德所提到的，如果美国真心的想要提振美国的半导体产业，真的能够在美国的半导体产业链当中能够重组，至少要投入的金额是数倍以上，所以我们才有所谓的晶片法案二、晶片法案三这样的一个说法。不过真正美国遇到的恐怕最大的危机呢，是现在这种愿景虽然好像可以带来美国好像很多新的工作，根据牛津大学的研究呢，芯片法案有可能带来美国创造出美国大概有11万到12万的新的高阶劳动力的工作，包括了工程师以及高阶的劳动力，但是美国现在在晶片相关产业的人力呢，根据研究显示大概只能有提供6万到7万左右的人才。换句话说，美国的晶片法案虽然在金额上面看起来呢是虽然有点不够，但是至少在这个方向上面要补充美国的晶片产业要能够更健全，朝向这个方向发展。可是美国其实在其他的变数上，当然最重要的就是人才的变数上，还有很大的进步空间。因此我们才会说美国的晶片法案现在看来呢，距离达成美国的理想目标还有蛮大一段距离。当然在台湾更令台湾关注的是台湾台积电的一些重要的竞争对手，像是英特尔，在美国的主要的晶片制造商，他们最近在透过晶片法案，他们想要争取的是100亿美金的援助。如果美国的公司能够得到援助，而外国公司像是台积电跟三星在美国设厂没有办法得到相对应的援助，事实上投资上面的这个优劣或者是投资上面的优势是不是能够继续的维持，是不是能够守护住台湾的利益，或者是韩国也在思考能不能守住韩国的利益，这些都是我们接下来会继续需要观察。那当然半导体或者是晶片的未来牵动的国际的局势或国际政治的角力非常值得大家继续关注。而其实不只是晶片法案呢，再请教老师的是，华府要砸超过200亿美元来提升港口的安全，就是要消除使用搭配先进软体中国制造起重机的潜在国安疑虑。那这是不是代表说美国政府他们也很担心大陆会有骇客入侵他们的基础建设呢？确实是如此哦，确实非常有在国安的领域上面确实有很多的疑虑，尤其是晶片相关的所谓的半导体造成的这个晶片植入各种的基础建设。在去年的时候呢，在美国发生的状况是有俄罗斯疑似是俄罗斯的骇客进入了美国的基础建设，导致美国南方各州在输油管线或者是交通耗制上面出现了大幅的变动、大混乱，导致整个运输甚至是油价都因为这些基础建设灯号啦，或者是基础的这个管制设施受到了这些骇客的入侵，而没有办法顺利的运送这个物资哦。所以当时呢，造成美国的一个大的混乱，当然也就是潜在的国安的危机。因为现在在高科技产业的运作之下，很多的基础建设本来我们可能用人力操作的，现在都是用电脑化来处理，因此晶片或者是高科技甚至是骇客的入侵就变成非常关键的国安的问题。那近期美国呢更加的关注的是中国跟美国的之间的竞争现在越演越烈，而美国对于中国大陆高度的不信任，导致现在在美国的国内呢，尤其在华盛顿的决策圈有一个风气，也就是要全面的彻查究竟美国的基础建设当中有多少可能性被外国的势力来介入，外国的骇客来介入。那当然现在看起来呢，目前拜登政府近期锁定的是美国的港口，因为我们知道在港口呢，很多电脑化的系统正在已经完全的更新变成电脑化的作业，而在电脑化的作业当中，美国又发现很多港口的包括了起重机整体的这个运输系统呢，居然是来自于中国制造的起重机或者是吊臂。这些问题哦，让美国在彻查之后呢，觉得如果去年出现了骇客入侵，未来会不会在美中之间竞争越来越激烈的时候，在基础设施上面也遭到中国的骇客入侵？因此拜登总统打算用行政命令投入200亿美金全面的去更新港口的这种起重脱掉的系统。那当然这某种程度反映的是现在的美中的竞争，虽然外交上面仍然在对话，但是事实上美国整体的气氛，尤其今年是大选年，这是非常关键的变数。在大选年当中，
美国的政治圈对于中国大陆的各种的这种担心，或者在国安疑虑上加强去做论述，这是未来我们很可能在今年会看到的。当然，中国大陆如何来回应，或者是全世界会不会跟着走特定的方向，也是我们台湾必须要密切注意的。另外要看到是随着以色列准备在加萨南部的拉法市发动地面攻势，美国总统拜登言论开始转向强调说暂时停火的必要性。拜登的发言这个细微措辞的差异，是不是也代表说白宫对拉法的潜在攻势是有忧心，也不再是一面倒的挺以色列呢？是的，确实是非常忧心，而且也确实很难继续一面倒的强势支持。虽然美国还在尽力的维持对于以色列的支持，但是难度越来越高。原因是我们前几天分析过的，在联合国安理会的投票，美国已经三次的否决谴责以色列的决议案。另外呢，是这样的决议案其实在整个联合国大会当中是获得大部分的会员国支持的，因此美国其实已经在支持以色列的这样的一个立场上面得到了来自全球很大的压力。那接下来呢，现在的关键问题是以色列看起来纳坦雅胡政府打算让以色列国防军全面的来入侵进攻拉法市。拉法市的位置，如果我们在地图上面可以看，拉法市的位置呢是在加萨的南部，加萨南部距离埃及非常的接近，所以呢，美国如果在这个部分没有办法要求或者是悬崖勒马的勒住以色列，要求以色列不要去入侵拉法市，很有可能会造成的是连埃及都会受不了，而且再加上拉法市是现在呢，因为在加萨走廊的南边，在北部的城市基本上都已经撤离了。拉法市在战争发生之前，当地的居民人口只有28万，可是现在根据联合国统计，已经涌进了超过了110万的人住在拉法市。那可以想象当地的拥挤跟人道援助的需求是非常高的。如果这个时候以色列再进攻拉法市，强调要针对哈马斯来进行攻击，基本上没有办法保证平民不会受到伤亡。而且这个伤亡可能是非常惨重的。在这种状况之下，如果进攻了拉法市，美国承受的人道援助的这种呼声的压力会越来越大。那对于美国来说，当然就出现了拜登总统要自己出来表达这种关切，而且强调绝对不能让以色列继续入侵进攻拉法市。同时呢，我们刚刚提到的埃及对于拉法市如果被进攻，埃及也表达了非常强硬的立场。因为我们知道，如果拉法市遭到进攻，大量的这个巴勒斯坦的难民呢，很有可能就会往埃及来移动，就会造成埃及边境会完全的崩溃，而且会造成埃及带来非常大的社会问题。所以埃及已经官方正式的表态，如果以色列入侵拉法市，为了要追击哈马斯，埃及将会撤除或者是片面的终止过去45年来跟以色列所签订的和平条约。这代表的是如果以色列入侵拉法，非常有可能埃及也不会按兵不动，甚至会站在反对以色列的这一边。虽然现在还是保持着友好继续对话，可是如果影响到埃及的安全，埃及站在对立面的时候，对以色列来说，或者是对于全球来说，中东的局势会是更加的不稳定。刚刚我们说到的这些变数，都是为什么现在以色列提出要进攻拉法，造成这么大的冲击，造成这么多国家的担心，甚至英国也表态，如果以色列入侵拉法，未来对以色列的援助也会终止。所以种种迹象显示呢，现在在以色列的一念之间，中东的局势到底能不能稳定下来，目前看起来以色列还是非常的强势。那当然这跟以色列内部的政治是有很大的关系的。说到这个加萨的冲突，巴西总统鲁拉就批评这是像纳粹大屠杀这样的发言，就被以色列抗议，也反对派议员也说要试图弹劾他。不过鲁拉则是接见了美国的国务卿布林肯，谈论到加萨走廊的和平倡议和委内瑞拉的选举。布林肯这趟出访是有什么样的任务吗？老师，布林肯这次的出访呢，首先我们必须要了解美国现在在中南美洲地区哦，跟各国的关系也是非常的微妙，甚至我们可以形容跟许多国家的关系是紧绷的。巴西作为中南美洲非常重要的一个国家，最大的经济体，事实上美国一直都很希望可以跟巴西维持良好的互动。当然
拜登总统上台之后呢，其实本来遇到的巴西总统波索纳洛相对来说不太好亲近，因为我们知道在政治立场上波索纳洛是比较亲近前总统川普，所以鲁拉上台之后，拜登政府一直都希望能够积极的跟巴西能够走得近一点，借此透过巴西对于中南美洲的影响，让美国可以同样的在此地呢，在中南美洲发挥他的言论的影响力。不过最近的这个所谓的以哈冲突呢，让美国出现了外交上面的一些局限，非常明显的呈现在世人的面前。怎么说呢？巴西总统鲁拉近期对于以色列以哈冲突的这个争议上面呢，尤其在上个礼拜特别强调，特别以哈冲突现在已经变成了种族灭绝，甚至是主张这现在的以哈冲突基本上已经可以拿来跟纳粹时期的这样的一个不人道的对待呢来做相提并论，当然就引发了以色列跟巴西之间外交上面很大的摩擦，而巴西也正式召回了大使。可是我们不要以为只有巴西召回大使，事实上在中南美洲的哥伦比亚、智利都已经召回了大使。所以对于美国来说，我们刚刚说到的最大的外交局限就在于现在的以哈冲突，美国的立场是站在支持以色列。虽然他在布林肯在拜访鲁拉的过程当中呢，双方提到这个话题的时候，布林肯直接的讲出美国其实不太认同 disagree 不太同意鲁拉的说法，但是呢，同样的我们说的局限就在于美国其实还需要巴西在其他的面向上面跟美国继续的合作，所以虽然是不同意，虽然是表达的所谓的否定的态度，但是恐怕也是象征意义比较大，实际上美国在政治上需要巴西的援助可能超过美国可以影响巴西的外交政策。为什么需要巴西呢？因为布林肯带来的议题是在委内瑞拉跟最近的所谓的盖亚纳之间的冲突，巴西施了非常大的力量，如果不是因为巴西居中调节并且扮演一定的角色，可能整个中南美洲尤其是委内瑞拉部分的这些区域的动乱对美国也会造成一些冲击。另外我们知道在海地的整个国内的局势也非常的不稳定，美国也试图的要给予援助，但是实在是力有未逮，如果不是巴西在旁边就近援助，事实上美国恐怕能够做到的影响或者是能够做到的事情也会相当的有限。换句话说，美国跟巴西之间的关系，表面上我们看到布林肯去谈的是以哈冲突，希望可以表达美国跟巴西不同的立场，可是我们在看整个议题的时候，我们会发现美国现在在外交上面需要巴西的恐怕比巴西需要美国的还要更多一些。这也是我们特别所强调的，美国现在外交政策上面遇到了一些瓶颈跟遇到一些冲击，必须要赶快的来修补跟很多国家的关系，所以在外交上面不能只看表面，恐怕要深入的分析究竟美国跟其他国家单一国家交往的时候有没有什么地方是我们值得注意或者是没有看到的。以美国跟巴西的案例为例，现在看起来呢，为什么巴西很强硬，为什么巴西跟以色列的关系这么值得美国来注意，甚至巴西跟周围的国家为什么关系这么紧密，美国为什么要依靠巴西，这些都是我们可以思考的部分。当然美国当然要这个世界的国际混乱的局势哦，恐怕不会是单一个国家可以掌控得住，更多的国际合作恐怕是拜登政府要在努力的部分。另外是以色列的总理纳坦雅胡，他就不断的放话说以哈的战争必须在取得绝对胜利后才会落幕，只是根据最新的民调却显示有超过50%的民众认为这几率相当的低，另外有 55.4% 的人是不支持巴勒斯坦独立建国的，以色列内部也出现了相当巨大的旗舰，这是主要难以达成共识的原因吗？确实是如此，我们可以想象一下以色列现在内部的意见的分歧，刚刚主播提到的有 55% 的民众呢是不支持所谓的两国论述，所谓的两国论述就是以色列跟巴勒斯坦和平的共存，各自成立自己的政权，但对以色列来说，所谓的以色列我们讲的是犹太主义的以色列，相对来说比较右派保守势力的以色列，也就是纳坦雅胡的支持的群众，对于这些人来说呢，他们认为以色列基本上是一个独立的国家，那巴勒斯坦不应该存在，按照他们的教义或者他们的信仰，所以在这种状况之下呢，以色列内部出现了犹太族裔的以色列人，他们认为两国论述不应该存在，他们认为对于哈马斯的追击应该要继续根据
种种的研究跟民调都显示，在以色列内部，犹太族裔的以色列人跟阿拉伯族裔的以色列人在立场上面有极大的不同，甚至当他们被问到同一份民调，当他们被问到是不是应该要给予加萨地区所谓的人道援助的时候，犹太裔的以色列人呢，大概只有 50% 到 55% 是认为应该要给予适当的人道援助，但是在阿拉伯裔的部分呢，超过 85% 认为应该要给予相对的援助哦。另外刚刚讲到的所谓的两国的部分呢，其实也有很大的差距，还有所谓未来是不是能够双方能够和平共处，以及未来的走向，战争到底要不要继续打下去，这两派势力的分歧都是非常的巨大。那么纳坦雅胡为什么坚持暂定非常强硬的立场呢？其实我们以人口结构来说，犹太族裔的以色列人占以色列的人口总数 73%， 阿拉伯族裔的占以色列人口的比例是 21%。 从这种人口结构来看呢，你就可以想象民选的以色列的政府，尤其是纳坦雅胡所依赖的选票，基本上可能来自的更多是右派的犹太族裔的以色列人。这也是为什么到目前为止纳坦雅胡的态度还是非常的坚定，虽然他知道在部分的以色列境内有阿拉伯的势力，有所谓的甚至是比较左派进步派认为应该要和平谈判，应该要做出更多的人道援助，可是人口比例来说，可能有更多的以色列人站在的是稍微右派或者是保守派的势力，政治人物在衡量取舍他的政治生涯，为了考虑未来的所谓的执政的基础的时候呢，恐怕还是以选票考量，或者是以他的主要支持群众为考量。这也是为什么当我们在看国际在看以色列的状况的时候，很多国家都会认为为什么以色列就不能够坐下来好好的来做休兵或者是做和谈的考虑，因为在以色列内部，对于以色列右派的政府来说，怎么样能够满足自己的群众，怎么样能够让自己的政权能够维系，恐怕比国际舆论的压力更值得他们关注，也更是他们在乎的重点。感谢老师今天帮我们做的分析，感谢。再来我们要看到是美国的就业数据强劲，但是实际这就业市场却不像数字显示的那么热络，平均说是寄出30份的履历，但是您只会收到4间公司的回应，怎么回事？一起来看。Well, we're getting through this one of the greatest job creation periods in American history. For real, that's a fact. 拜登在造势活动上笑得合不拢嘴，实在是美国一月份的就业数字太好看。一月非农业就业人数增加了35.3万人，远高于预估的18.5万。但对很多美国民众来说，却完全体验不到就业数字所代表的美好。Politicians just talking about how the economy is so great. I just want to scream from the rooftops. Then how come no one can find a job?根据统计，美国失业民众平均会寄出30份履历，但却只有4间公司给予回应，导致55%的成年人对找工作心力交瘁，66%的年轻人在求职路上精疲力竭。When I looked at the data, if you just applied to a job through a job board, the odds of you getting hired were about 3%. So you got to apply to a lot of different jobs.In order to have a chance to get them, and you're going to get lots and lots of just no responses, and it's exhausting if you do that. 专家说，现在公布职缺比以前更容易，大量求职者都可以透过网络投递履历，因此竞争比以往更加激烈。去年第一季，一间公司平均需要花上44天才能聘雇到新员工，创下新高。部分产业甚至要花上2个多月才能找到新人，中间还要经历多次的筛选，还有各种面试。不止应聘者疲于奔命，公司的人力部门也很心累。A lot of employers think that doing more interviews is a good thing, and it's not a good thing. Most job interviews are not doing anything important. They don't know that the questions they're asking are going to reveal anything about whether you're a good candidate or not.
They don't know when they ask the question what the right answer is. And this is a development that's been going on for a while. It's not a good thing for anybody. 专家表示，就业市场其实跟一般的供需市场一样，目前美国就业市场强劲，招聘的比率很低，裁员的比率同样不高。除了科技业，一般企业的裁员率都达到22年来的新低。能在市场上找到的职缺不多，求职民众也不容易找到新的工作。So I think what might be going on here is that employers are hesitant to lay off workers. They're hesitant to push workers out because of their recent experience with labor shortages. But on the flip side, that also means that a lot of workers are sitting tight. They're not quitting. They're not being laid off. And so there aren't as many of those opportunities you would normally expect from attrition for folks who are trying to break into those roles.根据求职平台领英统计，2022年之前，每个积极求职的人都能对应到一份职缺，但在去年，两个积极求职者却可能需要抢同一个职缺。专家认为，就业市场有降温的趋势。Right now in the marketplace, what we're seeing is both employers and employees being a little bit more selective. Everybody's taking a little bit more of a measured approach right now, being a little bit more selective in their choices, and that's why we've seen a little bit of a cooling in the marketplace.人力资源专家强调，成千上万的民众都面临同样的困境，这并不见得是求职者本身的问题。包括联准会升息等政策，加上企业因为整个经济环境不确定性高，保守行事，就是就业市场降温的原因。因此建议民众求职不要太灰心，多给自己一点时间，就有机会找到合适的工作。TVBS新闻综合报道。台积电熊本厂开幕在即，就连知名的拉面店也因此看准了商机。更多内容要交给记者刘宜轩。好，台积电熊本厂即将要在2月24号开幕了。我们实际来到它所在地芝阳町，可以看到呢，这边有一家非常知名的拉面店。中午时间哇，真的是好多好多人来这边吃饭。但其实它原本的位置并不在芝阳町，而是在熊本市中心。那为什么会搬来这里呢？马上来问一下老板。はい、TSMC の工場ができるにあたって、我々も移転してきて、TSMC の会社の人たちも食べに来てくれています。好，那么可以听到老板说，就是因为他是看准了这个台积电哦，他是搬来了这个熊本芝阳町，所以说呢是看好他未来所带来的人潮还有商机，因此呢就把这个在熊本市中心经营30多年的总店给关掉，直接是搬来了芝阳町。那么呢他也是有看到非常多的这个台积电的员工是实际来到店面吃饭，他也是非常开心，他们的业绩是实际成长许多。大陆广东有一座大桥在清晨被一艘货柜船撞击，导致桥身断裂。官方是初步调查，有4辆汽车、1辆机车坠桥，至少2死30连。大陆红色货柜船撞击大桥后停在水面上，目击民众影片显示，大桥断了一大截，还有人拍到从桥上坠落的多辆汽车摔进货柜船，车体严重扭曲变形。广东广州。5时30分左右，一艘集装箱船空载从佛山南海开往广州南沙途中，航经红旗沥水道时触碰沥新沙大桥桥墩，致沥新沙大桥桥面断裂。被撞断的广州沥新沙大桥是一座拥有一正两副通航孔的桥梁，在大桥被货柜船撞击桥墩导致桥面断裂后，广州巴士集团发布公告，有员工在事发当时刚好开巴士经过沥新沙大桥，车辆坠落，车上没有乘客，但驾驶失联，无法确定是否已经脱困。好的，但现在那个现场正在处理中。我们正在调查中。事故传出多人多车落水，广州交通运输部紧急派出6名潜水员和打捞船到现场参与救援。有半顷沙镇居民受访表示，该桥为通半顷沙镇与三民岛片区的唯一通道，主要供居民进出三民岛通行使用。当地官方表示，已经控制货柜船驾驶，将进一步厘清为什么货柜船会撞击大桥。目前也对大桥和路面进行临时交管，船只车辆必须绕行。TVBS 新闻消灭证李敏珍综合报道。陆船翻覆事件持续延烧，两名生还的渔民回到大陆，却指控是海巡冲撞他们，导致船只翻覆。而海巡署回应未能全程录影，遭到国民党质疑。陆船翻覆事件后续调查风波未平，大陆那边应该也是做个样子给那些家属看一看，说我们有在做吧。罗姓的劝离，他们也不听。
金门渔民接受外媒访问时提到，不受影响，照样出海捕鱼。而20号下午4点，两名生还者已经搭船返回家乡，但14号发生一星期就放人，遭质疑相关机关太快遣返。陆委会强调，已经完成调查后就没有留置的必要跟理由，为保障人权，主管机关依法执行遣返程序。只是大陆渔民在台都表示没意见，一返回大陆立马改口，甚至哽咽落泪。我们也不想到他冲过来，他要被抵挡我们的船，我们也不知道。指控是我国海巡冲撞而酿祸。发生事件后，大陆也有动作，继19号金门海域出现大陆海警船后，隔两天马祖也出现3艘大陆执法船只，距离南竿岛一度只有约5.5海里。到底是渔船蛇行翻覆，还是执法过大？即便是局部片段也能证实，要做记录。那如果你没有给人家密录器，你在衣服上面放插槽要干嘛？你是要给他们放蛋卷在里面吗？这么多人在船上，一个人都没有密录器吗？都没有打开吗？呼吁民进党政府要对话交流，以降低对抗的风险，避免再次冲突的可能，还原真相，公布事实，呼吁对话。勘验结果确实发现，这个巡防艇上面它没有装设固定的录影监视器材。画面证据始终没摊开，各界恐怕难免有质疑。 TBS 新闻王玉婷、吴奎言、严世芬、金门、台北采访报道。美国众议院美中竞争特别委员会主席盖拉格首度率团访台，总统蔡英文是亲自接见，盖拉格也直接当面邀请总统卸任后到美国试试身手，而总统也笑回 OK。If you want to try your hand in American politics, the people of Northeast Wisconsin would welcome you. 有没有兴趣卸任后到美国去？总统蔡英文笑着回应这一句。OK. Yeah. 要去美国当然 OK. 美中竞争特别委员会主席盖拉格首度率领众议院跨党派访团来台，总统在府内接见更率先表达感谢。我要感谢美国政府及国会持续透过国防授权法等方式协助台湾强化自我防卫的能力。中国特别委员会更在去年提出支持台湾10项政策建议的报告，展现对台湾安全的重视。就两岸议题交换意见，但对于上个月刚落幕的总统大选，盖拉格也观察到了这一点。And I was thinking in the flight over how rare it is, at least in our system, for a party to win the presidency really for 3 terms. This unprecedented occurrence here in Taiwan is a testament to your leadership, your vision, and the strength you demonstrated for the past 8 years. 肯定蔡总统有远见，盖拉格访台3天期间也将与准总统赖清德、立法院长韩国瑜会面，而同样美国来的朋友前一天民众党团也高规格接见。华府知名智库学者葛莱仪21号拜会民众党团，由党团总召黄国昌接见。其中访团成员问到未来民众党有没有访陆规划，黄珊珊说目前没打算。黄国昌还打趣的回，自己早被中国 ban 掉了，只是过去自家主席柯文哲不是才跟葛莱仪公开闹翻了。OK， 谢谢。这是一个礼貌性的拜访，他带了很多学者来，大家不要每天想这些有的没的。过去不欢愉就莫再提。据了解，这场会面由葛莱仪主动提出，前民众党秘书长周台竹居中牵线。至于国民党方面，立法院副院长江启臣也已与葛莱仪一行碰过面，没有人被边缘。TVBS 周春秋会台北报道。